心灵火车站，爱的港湾，大家好，欢迎收听本期的节目。现实生活中有一类人，本事没有，脾气不像，做事儿不管对错，都是一副我有理的霸道。如果为人父母，更是在子女面前输一不二，强势到无人敢招惹的地步。要强的人大多人缘不好，如果在请求别人帮助时，仍旧摆着高高至上的架子，恐怕没人愿意搭理。其实做人圆滑并非是让你卑躬屈膝，而是应该懂得在什么场合说什么话，知道尊重是相互的，你敬人一尺便能换来一丈的回报。人活到一定年龄，如果在肆意而为，那并不叫个性，而叫不成熟。有些女人要强了一辈子，从小要兄弟姐妹的强，嫁人后要丈夫的强，即便在有了子女之后还和孩子争强，认为我生下你就有权支配你的人生，抱着这种心态处处干预子女的选择，甚至参和子女的婚姻。我叫小芳，从小非常羡慕别人家庭和睦，而我家里整天谩骂不断。我妈是个厉害角色，整天不是嫌我爸挣钱少，就是责怪我们姐弟俩学习不如别人家孩子。我们的争论只是会换来她更加激烈的抱怨，所以只能乖乖闭嘴。初中没毕业，我妈说女孩子读书没啥用，让我跟表姐去厂里打工。其实我内心里是求之不得的，离开这个家起码能换来耳根清净。事实证明我选得太天真，我妈依然会通过电话遥控指挥，让我按月准时寄钱回家，告诫不许我谈恋爱，不许乱花钱。后来我没忍住，接受厂里一个男孩的告白。我妈不知从哪儿听到风声，连夜赶来找厂领导，于是我的初恋就这样草率结束。直到25岁那年，在我妈安排下，我才和丈夫相亲，并且迅速敲定婚事。丈夫比我大5岁，我俩之前从未谋面，更谈不上了解。不过我妈对于这个女婿非常满意，夸她成熟稳重，会疼人。当时我对爱情已经不抱希望，觉得亲妈总不至于将自己女儿往火坑里推。订婚后从亲戚口中才得知，原来丈夫离过婚，还有个6岁的儿子。我妈之所以隐瞒不说，是因为收了婆家10万块钱彩礼的好处。这段婚姻从一开始便埋下苦果，我也想过嫁鸡随鸡嫁狗随狗，以后好好过日子。可是婚后我发现丈夫脾气阴晴不定，心情好的时候对我和颜悦色，心情差轻则骂，重则动手，还动不动说我是他花钱买来的媳妇儿。我想争辩，可是一想到10万块钱彩礼只换来几床棉被的陪嫁，确实是个不争的事实。别看继子年纪小，却很有心眼，处处和我这个后妈作对。我对她是打不得骂不得，不管公婆又埋怨我到底不是亲生的。有时候我回娘家哭诉，我爸跟着掉眼泪，我妈却一点不心疼，骂我没用，连个孩子都斗不过。我和丈夫从白手起家，渐渐做生意有点积蓄，而我妈时不时打着串门的旗号临走顺一些东西，她越是没脸没皮，我的日子越不好过。丈夫公婆经常指桑骂槐，说家里进贼了，我劝我妈收敛一些，她反骂我白眼狼，要不是她替我做主，怎么能够嫁个有钱老公吃香喝辣。如今她跟着沾点光，那是天经地义。2年期间，我明里暗里贴补娘家不少。一个偶然的机会，我得知丈夫外面有人，联想到结婚2年的经历，感觉日子实在是没法过下去，便提出离婚。办完手续，我有种说不出的轻松，终于再不用看人脸色生活了。担心我妈找茬，我隐瞒消息没敢回娘家。谁知2天后，我妈去找我要钱。从婆婆嘴里得知离婚的消息，她顿时打电话问责，没有女婿帮衬，你弟婚房咋办？死丫头，立马给我回来复婚。半个小时的数落，没有一句安慰话。我妈想的全都是自己的利益。我实在忍无可忍，反问道，在你眼里钱就这么重要？当初将我许配给他，是不是也是为了钱？一听我辩解，我妈更加来气，我拉扯你长大，跟着你享点福，有啥不应该？你这丫头是不是头被驴踢了？他在外面有人跟你有啥关系？睁眼闭只眼不就行了？非得闹到鸡飞蛋打。
你弟看中的婚房要50多万，本来还打算问他借点，现在好了，这钱恐怕是凑不齐的。我妈的态度令我意识到，原来在她心里，亲情抵不过金钱，我只是她用来敛钱的一枚棋子，完全不顾我的幸福与否，只关心她能够得到多少利益。在她脾气暴躁的外表下，藏着一颗自私的心。突然间，我心疼起自己，活了这么大，我一直活在报恩中，从未真正为自己活过。我妈口口声声说，女人要懂孝道，用行动回馈对娘家的感激。我居然傻傻照做，这种行为和一个硕鼠没两样，难怪公婆丈夫会看我不顺眼。虽然我的婚姻不算幸福，但是我的愚孝在压垮婚姻中起到不可小觑的作用。如果从一开始我能勇敢追求真爱，大胆拒绝母亲的束缚包办，或许迎接我的将是一个不一样的人生。我知道现在说什么都晚了，女人在家从父母，嫁人后如果还抱着这样的心态，势必会导致夫妻不和。其实孝顺并不是非要体现在金钱物质里，发自内心的行动同样也能表达孝心。可惜有些丈母娘目光短浅，认为嫁出去的女儿是泼出去的水，不得到一点物质回报，总觉得娘家吃亏。殊不知这种狭隘的思想最终影响到女儿的婚姻幸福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了。如果您有喜欢的故事，请记得在视频下方留言，我们会尽力满足您的需求，期待下次与您的分享。